综上所述，我们目前受困于月球，而地球似乎正在被圣痕计划重组。世界社认为，这是战胜崩坏的唯一方法。Kiana， 你们在量子之海的情况又怎么样？在经历过一些事之后，牙医、Bronia、石之律者还有我，在一个类似月球的世界炮中遇到了前文明的梅博士和机械人普罗米修斯。梅博士说，他可以凭借我们的帮助，将自己的世界炮重新连回虚数的末梢，这样我们也就能顺势返回本征世界。而作为那个计划的其中一环，你刚才利用空之律者的力量，在你们身处的世界炮中修复了一座桥梁，对吧？你们可以观测到我们具体做的事吗？不，但穿透了量子之海的空间全能，在刚才为我们奇迹般的修复了一座处于异常状态的桥梁。既然这件事的确与你有关，那么它也可以反过来证明，我们目前在空间关系上正处于相互叠加的对偶状态。也就是说，从三维空间的感受上讲，我们必然身处于月球的同一个区域。那这样看来，梅博士的计划应该有很高的成功率吧？毕竟无论如何，我们在空间上其实离得很近嘛。倒也不能掉以轻心。对于将世界炮重新连回虚数的末梢这一行为来说，真正的关键在于锚点本身的稳定性，这和空间上的远近不完全是一回事。锚点？那是什么？锚点是允许世界炮连接到其他空间的一种繁衍基点。举个例子的话，就像我体内的世界炮需要锚定在我自己的身上，而你的记忆空间也会固定在你的律者核心上。那边的梅博士也一定需要现实世界的某样东西来做到这一点。难道就是那座桥？博士完全没有提到这一点啊。我们修复桥梁只是为了联系上在断桥另一侧的普罗米修斯，接下来的工作则是为激活虚数神骸而做准备。在此之后，我们需要夺取虚数神骸与所谓末梢之间的连接，然后利用它返回现实世界。另一方面，这个世界炮也将自然而然地重获新生。这都是基于我们之前实现过的重整化技术。这……怎么了？有什么不对的地方吗？因为对世界炮本身来说，那根本不是自然而然的事。你是？这是来自薛定谔博士的通讯，他是爱因斯坦博士和特斯拉博士的朋友。你好，博士。不过，你刚才说的根本不是自然而然的事，究竟是指？你所说的那种方法，无法保证能让世界炮重获新生。事实上，它大概率会让世界炮本身提前陷入毁灭。什么？锚点的作用，并不只是提供一个空间变换的基点，在其他方面，它能够统御世界炮中的能量流向，使世界炮本身可以在虚数侧的能量洪流中维持存在。而所谓的重整化，是针对虚数空间本身的一种行为。打个比方来说，它只是一条走钢丝用的索道。你能指望一个人用走钢丝的方式，把一群羚羊赶过悬崖吗？或许你应该问一问那位梅博士，看看他是否对你还隐藏了些什么。前文明的人毕竟也有自己的立场，我们或许不能简单的就认为自己和对方建立了相互信赖的协作关系。不过，从另一方面看，对方也不一定对我们抱有恶意，或许反而是怀着某种不想坦率告知我们的苦衷。但无论如何，出于安全考虑，你们还是有必要向对方问出事情的真相。总之，小心为上吧。明白了，我们会小心行事的。如果你们能用自己的方式让那个人讲出计划的原委，那便再好不过。当然，我们也会思考如何去应对可能的消极结果。如果你去征求雷电牙医的意见，那么他应该也会像我一样认为，前文明的英雄不可能是严格意义上的邪恶之徒。但那绝不意味着他们都像福华前辈那样易于相处。
你应该能明白这是什么意思吧？牙医他已经和我讲过一些自己遇到的事，不过比起这个，谢谢你们的关心，尤兰戴尔。当大家最终汇合之后，应该还有漫长的挑战在等着我们所有人吧。是啊，那毕竟是圣痕计划，要多保重啊，提安娜。你也是，尤兰戴尔。梅博士，普罗米修斯，他们真的在隐瞒着什么吗？提安娜，发生什么状况了吗？我没事，牙医，只是刚才在外部世界的幽兰戴尔他们捕捉到了我的律者信号，也因此通过律者核心和我完成了一次特殊的通讯。幽兰戴尔，他还在天命总部？不，他和希尔还有李素商在圣痕计划的作用下被强制传送到了现实当中的月球，并且那一边和我们处于彼此对应的同一位置。那里有一个名为辛亚特拉的大型避难所，目前生活着世界蛇用这种强制机制筛选出的众多圣痕觉醒者。刚才我们重建桥梁的行为同时影响到了外部的现实，也因此尤兰戴尔才和我建立起了短暂的联系。辛亚特拉，我之前听杜鸦提起过这个地名，只是没想到他竟然在月球。这该不会……他当时说世界蛇要安排小空他们去辛亚特拉度假，你还记得小空吧？记得，当时在长空室你给他们做了甜椒咖喱，我也一起吃了不少。哎呀，那时候可真是干过不少蠢事呢。让我们回到正题吧。也就是说，当我们突破了这个世界炮之后，至少能和尤兰戴尔他们直接会合，然后思考下一步的行动办法。是这样，但尤兰戴尔也向我提出了一个顾虑，关于梅博士。如果他感到事有蹊跷，那么我们确实需要找到梅博士，把问题讨论清楚。说起来，石之律者呢？他应该还在梅博士那边吧，至少我还没有通过意识连接告诉他现在的事。这样的话，等下可要有热闹看了。你是指石之律者知道这种怀疑后的反应？当然啦，那家伙不是最讨厌被别人欺骗吗？确实，不过我总觉得他似乎对梅博士有一种复杂的情感。在班长还是烛火13英杰的一员时，梅博士正是烛火之蛾实际上的领袖。恐怕对于石之律者来说，博士也在某种程度上是他的老相识吧。这么说来，好像梅博士是很善于掌握他的心理。不过，如果这样的梅博士有什么事情瞒着他，也瞒着我们，但或许无关乎私利，而是某种会令人悲伤的隐情吧。总觉得我能猜到他会怎么回答我们的问题。无论如何，我们还是先去问问他，真实的情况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吧。